老板，你看一下啊，这个板子怎么拿出来的？拿这种老虎钳夹入这个电机的这个轴承，这个往上好大。往上拉，好，就这样，它就起来了啊。现在把它打开看一下，这个相对来说线路板接头的话也是很简单的嘛。它有2块这个线路板，对应的你可以这样，就比方说这是电机的线是吧？线头，然后我发了那个线路板8+9的那个线路板给你，对应的那个接头，你拿的这种线，顺藤摸瓜那种，找到那个头直接把它接上就行了。就比方说这个啊，这是电机，第一个电机是吧？这样到这边的话就是这个电机的这个插头，把它装上去。就比方说这个，这条线，这个红色的开关是吧？对应的这条线就是这个 LED 的开关，这边就是 LED 的那个接头。然后这个电源总开关的话，这种是黑色的这个按钮嘛，然后对应的这边线路板上的头就是那个电源总开关的这个接头。旋钮的话，那旋钮对应的就旋钮的这个线路板上的那个接头，都是可以直接顺藤摸瓜的去往上面找就行了。最开始都是因为都有线路板那个指示图给到您那边的啊，所以说这个线的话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简单的，基本上就这几个。好了，那你琢磨一下了，看着这个视频，好好好。